平辈则互以尊者或亲切一些，用某兄某师来称呼对方。佛事的比丘之间，均可称姓道名。比丘对于尼众可以称为姐妹，尼众自称长老上座，可比照比丘的用法。平辈则互以姐妹相称，教外人称比丘及比丘尼，自可由其随俗。如果比丘儿却有禅师、律师、法师的资格，当然可以接受教内外的名副其实的称呼。否则，像今天的佛教界，凡是僧尼，不论程度资质的高下，一律被称为法师，实在不合要求。